惊弓之鸟。战国时期，魏国有一个非常擅长射箭的人，名叫更雷。有一天，他和魏王站在高台上面，抬头看见一群鸟飞了过来，就对魏王说道：“大王，我可以不用箭，只要拉一下弓弦，就能把鸟射下来。”魏王不信，摇了摇头说：“你射箭的技术难道有这么高超吗？”过了一会儿，一只大雁从南边慢慢飞了过来，一边飞一边哀鸣着。这时，更雷立刻拉了一下弓弦，那只大雁果然从天上掉了下来。魏王不知这是怎么回事，感到十分惊奇。更雷向他解释道：“这只大雁叫得很悲哀，说明它和雁群走散了；飞得慢，说明它中过箭。这样的鸟，听到弓弦的响声，必定会使劲扇动翅膀，想飞快点儿。它越是用力扇动翅膀，身上的伤口就会越痛，最后终于因为忍受不了疼痛而从天上掉下来。”魏王听了，连声赞道：“有理，有理！一朝被蛇咬，10年怕井绳。”故事里的那只受伤的大雁，因为之前被弓箭所伤，所以后来听到更雷拉了一下虚弓，才会惊慌地使劲扇动翅膀，想要逃命，最终因为受不了伤口的疼痛而掉了下来。后来，人们把弓箭吓怕了的鸟称为惊弓之鸟，用来比喻人受过惊吓或打击之后，再遇到类似的情况就会惊恐不安。